禁止同性恋打手游 ，A 罩杯要多修国防课，生殖器十公分以下必修家政课，甚至处男不可以去舞会，毕业还没交往过就得结扎。你没看错，这不是在开玩笑，是台大经济系112年度学生会选举公报政见。我觉得蛮幼稚的，放在那个选举公报上，然后看到也没有，蛮反感的这样。我觉得不有趣啊，对啊，就是。这样很物化，不会投他。如果是私底下自己开开玩笑的话，好像还好。但是如果把他放上来讲，会有点过分吗？同为台大学生，看不下去这无差别攻击各个族群，歧视言论也点燃 PTT 网友怒火。怒批无聊当有趣，有够丢脸，自毁前程，连台大都被酸，系所水准不过如此。透过这样然后增加流量，但我觉得这样很不恰当。就拿选举来开玩笑，这样就是我那届的学生会其实蛮认真，对他蛮认真准备。先前火冒4.05账不调，影射原住民升学优待制度才引爆舆论，没想到这次系所选举公报再爆歧视。眼看事情越闹越大，这两位正副会长参选人赶忙发文道歉，说只想博眼球很不成熟，但也强调没恶意，会退选负责。不知道为什么刚好最近有这样的新闻反复的发生，在我们从小到大的义务教育里面，是不是还是少了很多关于尊重弱势，然后尊重人权，还有包括性别平等 LGBT 等等这些议题跟概念，在校园现场其实很少被讨论，或很少被落实在生活之中。对此，台大经济系学生会也急忙切割，强调此政见不代表本系言论。系所也发声明，多点政见违反人权性平法令，将送性平委员会辅导审办。不过，台大歧视风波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，恐怕已经影响教育。欢迎新闻由播制白云飞台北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